然后怎么玩呢？先跟大家讲一下怎么玩呢。我们等一下空拳，哎，等一下我忘了换技能，等一下，我们等一下空拳，不能拿枪之类的武器，你可以拿手榴弹，你可以拿补包，可以拿背包，可以开车，可以拿凝胶护盾，但是就是不能拿枪类的，只要可以射击类的，十字弩也不行，哦，只要是枪类的通通都不能拿。你要拿平底锅、大砍刀都可以，但是就是枪类不能拿，好不好？枪类不能拿，我们全部空手。其他人如果要拿枪没有关系，但是我们的观众还有我，全部空手玩，全部空手玩，看谁能活到最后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双人模式。好，我要准备开始倒数了。战备可以带，战备可以带，但是就是不能拿枪。战备有枪也不能拿，可以开车撞人，可以开车撞人，反正就是不能拿枪就对了。枪类的十字弩不能拿，其他全部通通可以拿，全部通通可以用。榴弹枪也是枪啊，它有一个枪字啊。十字弩也是枪，都不要拿。好 ，OK。球棒可以，球棒也可以，我觉得这个会比较好玩，比较有挑战性啊。因为其他不是我们观众的，那配到没看的、没看直播的怎么办？没有。配到没看直播的不管他，他拿枪没关系，嘿。但是我们有看直播的观众，空拳，我们看谁空拳可以最前面名次。我们不是看说谁吃鸡哦，我们是看说谁赤手空拳或者是拿近战可以打比较前面的名次哦。所以你吃鸡也没有用哦，我们要看谁是那个空拳可以比较前面名次的。来吧，各位，来吧，各位。所以我们拿枪的吃鸡不算数啊，哦。好，来，你看到很多的新手凯莉啊，非常棒。我们的凯莉要来玩了，哇塞，我很兴奋啊，因为我昨天想到这个方式，我就觉得哇，好像很刺激哦，大家都可以开车，然后还会有人拿枪，开车撞人也可以啊，就是不要拿枪就对了。我们的观众有看直播的观众，不要拿枪，对，拿枪的话我们就不算数这样。好，来，来喽各位，看谁可以活到最后啊。哎，啊对哦，我有同队的啊，我忘记了，双人嘛。那我等一下应该要玩单人才对，单人会比较刺激。这样不就死定了？好，我看一下。好，我不拿枪哦，但是可以拿其他东西哈，反正枪类都不行就对了。等一下，有人，等一下，我有人拿枪。哦，倒了，哇，还有一个，哇。哎呀倒一个，还有一个，我好累啊，我都没有补包哎，不行，我先把它收掉。哎，有人来了，哇，是哟，你有捡枪，可是你跟我空手玩，所以公平。哎，对不起啊。OK， 好，来，我终于有补包了，谢谢你们。哦，有人，我听到枪声了，我听到装子弹的声音。等一下，他进来。OK， 解决，多一个补包，有没有补包？给我个补包啊！我只有一个补包。有人！谢谢赞，谢谢各位观众的赞。原来，他拿枪了。我们要转角快速击杀，不是那么容易。他拿球棒了，我看看。哇，球棒果然痛。对，我先把你收掉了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需要补包啊。
啊，你没有补包？哦，好吧，我死定了，我死定了，我死定了 ！Oh my god， 我现在没有补包哎、欸，可以暂停吗？可以暂停吗？我现在没有补包啊！我遇到拿枪的人就死定了！天哪，有没有香菇或补包来一个吧？哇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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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有点头痛哦。太刺激了，一开场就七个人在我老家附近哦。这不是我存心要归哦，但是我出不去啊，因为一堆人啊。我下一个，我下一个。看能不能攻击他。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拿枪啊。有人。看到。不，两个。好，来决斗啊，决斗啊，决斗啊！有人开枪，有人开枪，有人开枪，跑跑！我是不是带错技能啊？为什么打人这么不痛啊？我被打死了，我被打死了！好，我看一下这个人可以活多久？加油，加油！有人拿枪哦，小心哦！加油加油！哦，好险！哇哦哦哦哦！哇，他死了，可惜，可惜，可惜，他第十四名。好，我们再看这个天才，天才云哦，是念云吗？一个观众，一个赞。今天不会玩第五人格，对，可以丢拔乐吗？可以，可以丢拔乐。他死了，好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空拳的观众，这应该不是。三场那个比较多，那个叫还好，他死了。好，这个应该是玩家吧，因为他有带枪。然后剩五个，我没有那个跆拳道服哎、欸，我没有。对啊，模式哦，等一下是经典模式的那个百慕达单人。嗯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其他人。哦，他被狙击了，所以看来应该是没有活着的拳头观众了吗？麦当劳有给吗？没有，还没。对，反正我等一下用讲的跟聊天室打字的我都试试看了，好不好？这样应该会比较那个。天堂岛为什么我不会选择拿来玩这样的方式？是因为天堂岛太大，掩蔽物太少，所以变成说你要拳头打拿枪的人太困难，所以我不玩天堂岛是这个原因。对，排位不会遇到电脑，排位没有任何电脑，排位都是真人。对，挑战单人尬枪那是晚上六点之后的事情。有会边打十秒边念啦、哦、好不好？剩五个，还、六个，六个加这个六个，可以玩查拉吗？目前你是说你还是我？我的话我不会玩查拉，因为我的凯莉的第二技能就是带查拉的技能，所以我就没有必要再去开查拉，然后又花12000的金币去解锁第二技能了。对啊，没有，我在等这些人。打完了，我要看还有没有活着的观众空拳，或者是拿近战武器打到很前的名次，我稍微看一下。对啊，嘎起来不会有电脑。好，剩四个，稍微看一下，晚上不会直播。这个人的队友还活着，然后也是拿枪的，所以剩另外一队。我看另外一队在哪里。希望另外一队是拿枪，不是拿枪啊，空拳或者拿近战武器啊。如果不是的话，我等一下就跳了。好、哦，如果等一下我看这个车上的人是拿枪的话，我就直接跳了。如果不是的话，我们再观战一下，看谁可以获胜。不然我们这样根本看不出来是谁那个拳头名次最高啊。聊天室有延迟，大概十秒，一样是十秒。那辆车的人下车了吗？然后下车了，还是哦，有来了来了，哦哦，哇，他爆了，他爆了，他爆了，哦，好像是观众哦，因为他穿新手装，好像是观众哦，哇，车上还有一个人躲着哎，哇塞，加油加油，哇哇，可惜被爆头了。剩最后一个观众，观众加油加油！哇，可惜啊，没关系，这两个观众，你们名次超前面的，太猛了，赞！
恭喜你们，你们是第一名。这两个这个空拳拿近战武器的观众，好，来，我们现在要单人哦。